好，今天我们要介绍的是最近引起大家注意的一个有关于戴口罩的一个科学的一个论证。好，那么其实我们附带介绍说，其实咳嗽的过程呢是很像一个引擎的运作，在后面也会提到希望你能看到最后。那么这一个图呢可能很多朋友都在脸书上看过了它的意思就是说呢，在这个气流呢，经过我们的气管到我们的口腔，然后从我们的嘴像一个像一个导流的这样的容器这样喷出去，它的出速度呢可能可以到每秒10米那么一些呢稍微比这个气溶胶大一点的分子它出速比较慢的话那么它可能很快就会掉到地上那么可能是在1.5在1.5公尺以下然后它有什么速度比较慢呢？可能它是讲话可能它是这个嘴角转泡它是讲话，它不是咳嗽，那它出速度就会可能会小于每秒1米，那么它很快就会掉下来。那么如果是比较出速比较快的，譬如说咳嗽或是打喷嚏，然后呢是一些比较大的大于比较大的这个飞沫的话呢这个大于0.1 micrometer 大于0.1 mm 的话直径，那么加上它的速度比较快，它有可能会飞行2米或甚至到6米。那这就是戴口罩的一个很重要的依据啦，因为如果这种咳嗽或打喷嚏，它会它这个大于0.1 mm 的这个飞沫，它可以喷到2米或者是6米呢，那就我们一般所谓的社交距离1.5米到2米呢就没有办法有效的隔绝这样的飞沫，那你就势必要戴口罩才能达到你的目的。这个就是说我们在提到说为什么鼓励大家戴口罩我们在重申就是说武汉肺炎有很多轻症的病人或者近似无症状的病人那所谓轻症呢可能他出门的时候他可能偶尔咳2声，他不是一直咳得很厉害而且我们知道其实有时候什么时候要咳嗽也不知道所以呢有可能他自以为是健康的人他还没有发病，那他如果不戴口罩的话他可能到公车上突然有点不舒服就咳了一下，那他的飞沫呢还是具有传染力，就会污染这整个环境或甚至在他周遭的人呢可能就会吸入这个飞沫相反的，如果说呢他有戴口罩的话，其实就也能够保护大家更有效率的保护大家这个是跟某一些西方的科学家呢，或是世界卫生组织看法不一样的地方。那这个就是我们刚刚讲那个文字叙述了，所以它可以飞行到6公尺之远。那么这是一个照片，这是一个是一个带有放射性物质的那在一个黑的背景的照片，这是一个人的咳嗽其实从这个人的 body size 来看呢这个的确是已经超过2公尺的距离了这超过2公尺的距离了所以那个6公尺呢，实际上理论上推导有可能到6公尺那实际上呢这个做实验照相也是可能会到6公尺那么飞沫的这个出速度呢，我们刚刚讲那个文章它是说它的出速度就是离开口腔的速度了可以到每秒呢10米但是平均呢是6到22米，也就是说呢，像男生因为他的呼吸肌肉比较强，它产生的动力比较强
产生的压力差比较高，所以平均可以到达15.3米每秒初速度。女生呢因为肌肉比较没有那么发达所以它大概是平均大概是在10.6米每秒那么我们人的生理的步骤咳嗽的时候呢，我们是会先吸气，然后我们的声门呢会盖住，会关起来，然后呢，这个时候我们的呼气机呢，强力的瞬间的收缩那因为这个声门已经盖住了嘛，所以这边收缩的时候，它压力就会增加，压力增加之后，突然间声门突然打开，那么因为压力差的关系，那这个气体呢，就是它夹带这个分泌物就高速的喷射出来，这就是咳嗽的过程。那么这个其实呢，跟这个引擎呢是很像。这个其实不管2行程的引擎，或是4行程的引擎呢，这讲这个男生就可能比较知道了，女生应该也有蛮多人知道，就是说一个引擎它的运作的过程就是吸气、进气压缩，然后呢点火爆炸，让汽油爆炸，那它就有个能量嘛，能爆炸以后压力就变高啊。那你这个时候呢，你又压缩着，它压力变高的时候，然后再下一个阶段就是排气，所以你看跟我们咳嗽的吸气、关闭声门，然后这个点火的爆炸，这个能量呢，就是由呼气机的强力收缩来达成。然后之后呢，这个声门打开，突然打开，就是排气，那就是一个咳嗽的，完成一个咳嗽的动作。那这是一个2行程的引擎的简单说明当这个活塞往上的时候，它就是一开始先进吸气，然后呢，这活塞往上就开始压缩了，然后这个火星塞呢点火，点火以后就爆炸，它产生极大的压力，然后就开始排气，就是变我们咳嗽的过程。所以其实我们咳嗽的过程呢，跟这个引擎的运作呢是非常类似的原理。所以它在初速度的确是可以到达每秒10米以上，甚至呢男生可以到达15米。那么也就是说这样一个的原理呢，告诉大家说为什么要戴口罩，因为尤其是比较大的大于 0.1mm 的这个飞沫，它其实可以飞到比较远。太小的颗粒呢，它可能就像气溶胶一样做布朗运动，它没有办法射得那么远。所以呢，的确是可以到达6米。尤其像我们再重申，尤其像5会的患者呢，他可能在介于无症状到要发病的时候，但是他以为自己健康啊，他还是去公共场所那他突然咳嗽，那这个飞沫的确是可以传那么远的。另外一个就是说我们为什么一起吃饭讲话也会得到传染？因为其实我们讲话也是有气流出来嘛，也是有分泌物出来，只是不像咳嗽，它的初速度那么大可以喷射到那么远的距离。所以你如果是近距离的讲话，时间够长，这个飞沫呢还是足以令你感染的。好，那以上呢就是我们阐述这个戴口罩防5肺的科学证据。如果你喜欢本频道的话，敬请您分享、订阅、加按赞，还要开启小铃铛哦。拜拜。